痛啊！我打救护车送你去看病吧。不要，带我去诊所吧。哦，你好省哦。好，刚才演了一个5秒钟的小品，演技叫自强。其实是告诉大家，就到大马来，尤其是外国人，或者是像我们这样中国人到大马来，一定要知道一个东西，2个字，怎么说？诊所。对，一定要知道，因为我们刚到的时候呢，也没有太在意。当然，我们保险都买了，保险不 cover 诊所的。对，诊所这个形式在中国不太常见，除了中医诊所，你还看到过其他诊所吗？除了牙科的有。对吧？对，牙科的有，这是专科的，maybe 还有一些啊，但是在诊所在中国是很少，所以我希望大家到这里来一定要知道这个在全球是很流行的，美国、英国啦、韩国啊，对吧？台湾啊，这个大马都有，那我们小孩到这里呢，一开始还表扬他，这个 Wilson 身体不错，到这里还没生病，给我们找麻烦，但来了几个月以后你看他现在已经去过多少次诊所了？耳朵痛3-4次吧，脚擦破皮，对吧？又耳朵痛。对，在这边可能是因为有一些水上运动嘛，所以他就很容易得游泳耳。游泳耳应该就是已经有3-4次了吧？对，像我也不争气啊，我这个对猫过敏也去过几次诊所，所以我们要把我们的经验呢进行一下分享我们医院已经给大家拍过了，诊所我们去过华人诊所。我们去过什么？马来人开的诊所，还有印度人的3个主要族裔的诊所，我们都去了。它有什么比较？诊所是什么特点？就来跟大家说道这个一方面你可以像娱乐一样听，如果是外国人就对大家有帮助。对，就我们先说第一个话题，诊所真的陌生。我讲有一个小故事哈，就我们以前的公司的同事把他派到国外去，派到韩国去工作，那时候2021-22年就又有一波奥密克戎来了，那他其实已经是有一些感冒，就是新冠的症状了，已经过了一阵子了。那我们公司跟他打电话说你现在怎么样啊？我们给他一些慰问金啊，然后再帮他看能不能再去找到一些药或怎么样。那他跟我们抱怨的问题，他说哎呀，你看我们这里真的是没有受到很好的待遇哦。他说就让我们因为我们当地也有个 office manager 韩国人就带他要去诊所看，他们就带我们去诊所看，连医院都不去。他说那个是 clinic 你们知道吗？我也不能拍一个胸片啊什么。我完全可以理解，因为那时候在中国那个时间是把这个病当成那个非常严重的病。对，那时候一人得病全楼都要封闭。对的，所以大家是很恐慌。还有呢，也暴露一个问题，就大家对诊所这个形式是不了解的。对，因为你诊所这个字在你中国，因为我们对这个医师职业管理的非常严格嘛，一般来讲还有非法行医罪，就你开设诊所的话，除了中医还有牙科之外的话，它都不是一个被允许的。这也是允许的，后来特别开设出来的。对，那在中国的一个诊疗体系呢，我想应该是有一种就是接近你的叫家庭医生，但我几乎是很少接触到了。我不知道在哪，不好意思。那中国呢，按照它的医院的等级比较在每一个区的那个叫地段医院。先有社区医院，社区医院上面再是地段医院，再接下来是所谓的各种甲级医院，什么三甲医院啊，那些就是很大型的这个医院了。但这长年累月都形成了惯例，就是说看病一定是去这些医院的。对的，而且呢，那个都是公立的，所以我们要是碰到这个问题要看病呢，就跑去医院。对，好，这个是我们的一个看病的方法。那么这里的诊所，我们来说说看。这里的3种诊所我们可以一个一个盘，然后呢顺便讲到一下它和我们原先经验的不同吧。对，好，我觉得我们最早去过的是一个华人医生 Dr. Wu。你带着Wilson去，我没有去。你说到这个，我突然间就想起来了，就我们最近几次来看的话，我其实觉得这边的华人诊所，我们很少在晚上看到他们有开。包括最近的这一次8点，那个诊所上面写到9点开门，但是我们8点45分赶到的时候，他们已经开始拉9连门了。而且华人医生拎着包就出来了，我还上去求他，我说医生能不能就看一下嘛？他就非常决绝的还是把灯关掉了。我可以理解了，因为他这个作用呢，并不是给你看急诊或者治疗重大的疾病，但是同样的时间段，你看我们去，我这个时间段我带朋友的孩子去过印度人的诊所，人家就是开放的。然后后来我们不是转站去了马来人诊所，也是开放的哦。但那2家是 24/7 的，它本身就是一个24小时的诊所，所以我们仔细来看的话，诊所有些是日间开放的。我们去的那个 Dr. Wu 它是晚上开放，因为它是儿童诊所，就它也分一些不同的科和它的经营模式的。
OK， 所以它有不同的类型，它有分不同的科，它也有不同的经营模式，有些是只是白天开，有些是全天开的。但不论哪一种，我觉得它都不是给你急诊的，急诊你还要去私人医院或者是政府医院。它也不是给你治疗非常重大的一个疾病的，但是它的作用就恰恰在此，因为是诊所，因为小，所以2个主治的医生，他们就可以去支撑起一家诊所，它可以在社区的各个地方解决90%的小毛小病。OK， 对的。那我们第一个呢去的是一个华人诊所，我带 Wilson 去的。我的第一个感受呢是，他非常细心。他进去之后呢，很认真的把我们的这个个人资料登记好，还让 Wilson 先称了一个体重。那个时候我想他是为了最后配合护士开药的时候调整他的剂量是有作用的。对。那我们第一次呢是 Wilson 游泳可能引起的耳朵很痛。所以整个进去和医生聊的时间还蛮久的，他就让我很放松，因为他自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 office，然后坐在里面呢，他会问 Wilson 怎么样啊，做一些简单的 check up，我觉得这一点很不相同。怎么说？对吧？因为是诊所，它不很大，它是先有一个比较确认的怀疑对象以后 check up 和怀疑对象以后，他让你先用这个药。如果你用的好不好，回来再可以随时联络他，找他帮你调整。那我觉得在中国的话，因为是大型医院，可能大家的治疗的理念也不一样。他先是给你做一个很完整的一个 check， 比如说影像学的比如说这个验血的，这些都是他的病症不一样嘛。你这个如果是游泳耳的话，他肯定是要观测你耳道里面是不是有感染嘛。这个东西你在五官科医院确实医生也会当场去做。我觉得不一样的一点就是他这边是一个医生一定是对一个病人，然后你在这个过程当中不会有其他的病人进来打扰你。在中国就很不一样，对不对？一个医生坐下来，然后前一个做完检查的人拿着检查报告过来说，医生，他就插队了，他不管你前面有没有人，对吧？那应该说就是其实是一个秩序。对。还有呢，就每个人获得的时间是不一样的。对啊。在这边医生会问你怎么回事然后呢他会帮你看，还有一个教学部分嘞。就第一次他耳朵不好嘛，医生拿出一个模型他先他拿出一个耳朵的模型让我看，你看这是耳道，然后它里面哪个地方可能会有感染，对，还往上搜索以后让我过去，他说来你来看，然后把我带到他的屏幕后面来看，还有一些闲聊，他说你们过来做些什么生意啊？哎呀，马来西亚人太放松了，还有一些闲聊，你知道吗？这个在中国不可能。但当然也可能华人医生我们沟通会更好一点，还跟 Wilson 也会讲一讲，你太胖了，那时候不是更重一点吗？对，然后跟他讲少吃一点什么他也会听，就是这个体验。那我是第一次去诊所，真的也是第一次在大马看病，是这样的一个体验，我其实感到很开心的。是。就回头出来付钱，也就结束了，就回去了。这是我的第一个经验。好，那么你也讲一个经验吧，接下来你想讲一讲哪一种？我是带小朋友去过印度人的诊所，也去过马来人的诊所。也带朋友的小孩去过？对，朋友小孩刚刚来，然后这个小孩可以讲吗？这个东西还挺好玩的，整个过程。可以没问题啊。那个男孩子是从中国过来的第2天吧，他就说主诉自己这个小便有点痛，然后这个事情，而且他自己跟我讲，已经痛了3-4个月了。哎呦，那很厉害。对，然后这边过来的话，他的爸爸妈妈其实有点担心自己英语不行嘛，所以他就说你要么就挨着等一会儿吧，没有关系啦，然后白天再说。但是我听到这个事情，我就挺着急，因为我挺担心这个孩子痛是因为叫睾丸扭转的这样一个病症，如果说不及时就医的话，可能就会坏死，就问题大了，是终身的遗憾嘛。所以我就说不行，不管你英文好不好，我带他去。所以我就带着那个孩子，应该是晚上9点多钟到的一家印度人的24小时这个诊所。对，我们也是进去，同样你说的就是先是登记拿护照，然后接下来是做体重的这个称量，然后一个印度医生接待我们。当时这个印度医生就立刻马上就是把卷帘放下，然后对他做了这样一个外观的一个检查，包括就问他按压的地方哪里痛，所以我们两个就进行了一些交流嘛。然后其实我是不会说睾丸扭转的英文，然后查了 Google 我就给他看，我说医生我 suspect 他是这样一个病症。这个医生就哈哈哈笑了，他说不会是这个，
我出乎我意料之外，因为你在上海很敢下判断。医生是不太会这么快就给你下一个判断嘛。他说不会，我说为什么啊？然后他跟我说，你看啊，这个孩子到这边来，他并没有那种很惊慌失措的大喊大叫。如果是你说的这个睾丸扭转的话，他一定是受不了，然后面色也会苍白，所以这个东西可以排除。然后接下来他就跟我讲，他怀疑是尿路感染。然后呢，并且他告诉我说，今天我先配一些抗生素给这个孩子回去吃，然后你吃了，如果明天这个时候没有改善的话，那么可能就要直接去医院，你让孩子做一个 B 超之类的这个仪器检查，看看是不是个严重的东西。你看医生很敢下判断哈。对对对，我上回听我的保险代理也讲啊，我有点记不得，就最终呢可能和医生承担责任的方式有关系。那现在大麻好像也会慢慢碰到一些问题，对他们这个法规好像是有一些的变化了。我自己去看病的经验也是的，比如说我的过敏嘛，医生告诉我说，哎呀，你就先服这几种药就好了，比方说清理你的鼻腔啊，降低你的过敏症状就好了。我说要不要我去验一下我的过敏源是什么？他说没必要啦，那个几百块钱你验了又怎么样呢？对吧？我说也对，我验了，我就算知道我对猫是过敏，那又怎么样？能改变我的体质吗？对，他会很敢下判断，然后呢，他会从你的角度来考虑问题。对，另外一次我带 Wilson 去这个印度人的医院，就是他的脚擦破了嘛。那 Wilson 呢一直不愿意去，是很担心涂那些消毒的药水会让他脚皮很痛啊，因为那个上面皮已经破裂了，红红的都是血。然后医生会跟他开玩笑，会逗他对，印度人是明明他有一个药是涂着可能双氧水还是什么，是不太疼的。你说这个疼的要来了哦。然后我要是吓得要死。给他涂完以后其实不痛，然后待会儿又吓他说这回真的要来。我觉得医生都是很有这个心理学这种安慰的疗法，包括也是那个就是那天我说的睾丸扭转的这个朋友孩子的事情，然后他很耐心的用 Google 那个把那个图片给我就拿出来，然后告诉我说，如果真的是这个问题的话，他的孩子的器官上面还会出现这样的症状，他一张张给我看。我挺感动的，因为在中国的话就很奢侈啊，医生可能你花了300-400块钱的一个费用过去，医生就2分钟解决嘛。对不对？没办法，因为他们要看的人实在太多了。对，我们这个整个聊的过程大概将近是8分钟到8到9分钟的时间。是我是完全是很紧张的一个心态，然后就慢慢就放松下来了，我觉得特别好。然后那个孩子后来回去吃抗生素，吃了3天就完全好了这个症状。那你就是妙手回春，药到病除。对，因为医生说如果吃3天好不了的话，怀疑会是尿路结石之类的，那就要去照 B 超了。对，你还记得我们体检的那个印度医生，他也是特别幽默。一开始我跟我开了个什么玩笑，我还没有 catch 住，然后他还跟我解释了一下，也是哈哈大笑。我们在那边，我觉得印度医生真的是幽默好玩。然后最近这一次不是马来人的马来医生，对我觉得那个真的是也是给我印象非常深刻，是一个非常优雅的一个穆斯林的一个女医生嘛。然后其实我看不出她的脸，因为她是整个戴口罩，只能看到她2个眼睛。她也是画了非常精致的这个眼妆，你就感觉是一个很灵动的一双眼睛看着你。我们那天也是孩子，我怀疑是游泳耳嘛，所以那个医生我也没有跟他说是游泳耳，那天完全是我儿子跟他去描述我的这个症状。你现在开始不指导医生了是吧？因为你其实你也担心，这是不是因为我们在中国的经验也是，我觉得是这样的，我们中国是去医院看，但不一样啊。然后中国的医生压力很大，这个是事实啊。那我觉得我们在中国呢，除了时间短，还有一点就是你很难去 question 医生的，就你跟他去探讨，他说好这个问题啊，你说完是吧？他就这个问题你就去看这个，你很难跟他探讨。我记得我以前去看病也是的，我说我已经查过了哈，要做这些诊疗，可能是这个，那为什么要这样来？医生会很不开心的。是吗？对，他说你呀就是太聪明，就这样的。就会来说我。那这个不一样，这个马来人医生进去的时候，我其实本来做好了，可能我要巴拉巴拉像中国一样带孩子去诉说他的病史嘛。但是不一样，这医生坐下来之后，他整个脸的还有包括这个身体的朝向就直接朝向 Wilson， 然后就跟 Wilson 看的说 So what happened？然后问题，然后 Wilson 就跟他讲我这个样子我已经疼了2天啦，一开始是像芝麻一样的这样一个疼痛，然后这2天就像鸡蛋一样的这样的疼痛什么，两个人聊得很有趣。然后医生就说，你最近有没有游泳？
这种事情啊。我说有，然后他说那我怀疑你可能是游泳耳，因为水掉到这个耳道里面去了，可能就在里面发炎了。然后就直接拿了一个仪器吧，就是那种看耳道的一种灯，然后它有个细节，它是用一个一次性的一个塑料罩子，它起身过来去把它罩上之后，然后再给 Wilson 去看，然后看了一下，告诉我说里面的话是有一些红肿，但是整个耳道是清洁的，没有什么其他的问题。然后接下来就直接判断说应该可能是游泳耳。OK。最有意思的是，他就立刻马上说，我给你开的是这2种药。接下来他就说了，这2种药呢，它可能会有过敏症状，就整个把过敏症状给介绍了一遍，它会有一些皮疹啊怎么样。然后接下来他说，你不要惊慌，如果出现了我刚刚描述的这个过敏症状的话，你就停药就可以了。那 Wilson 还跟他说我这个是不是下次要来复诊？他说不需要，他除非你1个礼拜把这个药吃完之后你还痛，那你再来找我。你看他有个商量啊，他有个告知、商量、一起探讨的一个过程。我没想到他会把这个药物的副作用那肯定啊，我觉得要告诉你这中国从来没有的。从来没有的，要自己去看嘛，对吧？而且然后接下来他配药的时候，就是他先问我孩子的先问孩子年龄12岁超过了没有，然后接下来让他去称体重。因为可能我估计是他不是针对，我后来拿到看了，确实不是儿童的药，可能是成人的药，那要根据体重可能酌情的进行一些比例上的一个调整。我碰到的情况也是的，就你讲的睾丸扭转那个事情，也是相当于跟医生有一个探讨去搜索问题的一个过程。我碰到也是的，比如说我到底是不是感冒引起的，还是我对猫过敏，他会跟讲一定是猫过敏99%，为什么如果你是感冒会怎么样？然后他给我配了一个药，比如说他让我清洁鼻腔，我说那为什么只是清洁鼻腔呢？那个对我咳嗽有没有帮助？他会告诉我那个对这个咳嗽也会有帮助的，就医生跟我们是有个探讨的一个过程的。医生的那个房间出来，我们现在讲的相当于是他配到了一个护士的服务嘛，这点不管是马来人的、华人还是印度人的诊所都差不多的，我们也可以来讲讲看那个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体验嘛。你接着讲那个用药是一个什么感受？用药就是3到7天的嘛，然后给你的可能是一板药，在中国是不可思议的。甚至他会剪开，然后他7天他就会另外一片就是剪一些给你对。然后中国一定是配整盒药嘛，哪怕你只要吃3天，它也是因为起配量就是1整盒嘛。对，而且中国因为是医院集采又配给你，就很奇怪。有时候医生下药的时候还会一定要搭配一些中成药给你对，这个是我很反感的。这个是我们不喜欢中药，对不起就我们不喜欢中药。那他还是一定会配给你。中药也就算了，中国的那个叫中成药，就是中药跟西药结合，这个是蛮吓人的，因为没有临床的这个实验嘛。我们就更不喜欢中成药，但他会配给你，而且也是一盒一盒配。对，他也不会跟你说我们有几种，又有什么这个 second source 的，有那种原版药等等，反正就配给你了。你 don't know， 没得选。对，那么第二个我其实发现还有不同，就它那个药的标签上面其实说明很清楚，写好名字，他会问你一下是叫，比方说是叫 Wilson 吗？对然后多少年多少岁，每天吃多少顿，什么时候吃，在饭前饭后吃，它都会有一个格式化的东西圈好画好，还要跟你口述讲一遍。对。我带过小朋友们去诊所，一共3次嘛。我观察一下，不管是上次说疑似尿路感染的这个，还是我们 Wilson 的这样一个游泳耳，还有一个是什么？我差不多的花费就是150马币以下吧。都是配两种药左右，对不对？对，整个看病的过程加药。是的，我最便宜的是一个所谓叫什么什么药房，那个里面其实也是简单的配药的，那个最便宜是80块钱，通常也是在100来块左右吧，150算是贵的了，对，可能100、120比较多一点。它其实是由几个部分组成的，一个是基础的，就是医生的叫 consulting fee。那个就是你去一次他要先收这么多钱，剩余呢就是药的费用，因为药他不会开多，一般就2、3样嘛，对不对？2样比较多一点，所以他每样就收一些钱，所以每次大概就这么多花费，挺好，比较固定的。对，而且相对来说的话，它跟中国看病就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因为诊所比较小嘛，基本上你就走几步在诊所里面就完成了。那中国的话，你进这个大医院就是简直像迷宫一样，先要找到挂号的地方，挂号的地方跟医生看病的地方通常都比较远，还要走很多距离，对吗？有的时候有一些这个诊疗的过程，你还得先要去重新付钱，把那个诊疗费付掉之后再去诊疗科室，等于很奔波。这边不是，你坐在那边就可以了。因为它是很大的医院啊，所以它是集中式的，你可以想象付钱挂号是一个地方，医生在一个地方，诊疗配药就全部在不同的地方，并且呢因为是医院人很多，所以呢你要先付钱，对，再去往后
一道去做后面一个动作，那后面一道呢是插你的卡，就同时看你的发票，再来帮你做这个动作。那在诊所因为小嘛，所以你就进去看啊，配完药以后 OK 付钱，这样就比较简单嘛，简单很多。这边的话，你看医生之前先要付钱，对不对？然后拿药要付好钱再拿。他这边是看诊拿药，就付一次就可以了，对的，不用对的。这个时间跟流程的优化。对的，对的。所以我们要最后啊，可以提醒大家的话呢，就如果那些类别啊不是重大的，不是非常紧急的，不是那些像创伤啊或骨折啊这样类型的，那就去诊所。但有一个提醒呢，是诊所希望大家先打电话了解他是否开门，约一下。因为有时候 Google 上写的时间和他实际的开放时间未必的。对。那会也不要这个插着时间去，像我们上回去了一个8点关门的，我们7点45分到，医生已经收拾好了要走了。对对对。那也没办法，因为别人就是开这么点时间嘛。对。还有就是可能会要等待一点时间的，可能带点书啊，带个 iPad 给安抚一下小朋友的情绪，这个都可以。但相对来说，它的诊室的候诊区条件都比较舒适吧。是的，是的，是的。OK。还是希望大家身体健康，不会用到诊所医院的服务。好，那这样，拜拜。